个球左半边要落地，形成一个深远的安打了。大师兄林志胜敲出了他在本季第一支安打出现。这个球回传过来，找动，结果一垒上的跑者出杀出局。这个车步边穿越的安打，三垒上的跑者要回来，二垒上的跑者也要来，三垒要回来得分。这是一支清垒的二垒安打，王俊生打出了自己的身价了。